为什么选择折弯中心？我要不要告诉他，折弯中心相比传统设备，智能化操作降低人工依赖，复杂形状一次成型，一键生成折弯路径，新手培训周期大幅度缩短，低能耗与低维护成本，柔性生产能力，快速响应市场变化，将单件生产成本降低20%左右，支持多种的定制化需求，解决了传统工艺的痛点，更是提升核心竞争力的关键引擎。